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刘浩明，阿明哥，欢迎收看《福起来》。顺序间发票997年，我相信观众朋友一定有听过一句台词。也差不多在民国81年的时间，我哋呢创世基金会，伊为到爱推广我哋呢公益竞争，想出来一句台词。今日我哋呢创世基金会同我哋华山基金会，还有银安基金会，三个基金会有一个合作联盟。也意思就讲，听下的爱资源的时间，一三个基金会可以互相添数，安尼可以添数个多年。今日我哋各位分享，伊哋我哋创世基金会的朋友来到嚟现场，如果同我哋讲，一三个基金会有乜个无共用，还有一定年代最重要发通哦，欢迎我哋的小青来到嚟现场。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大家好，我是创世基金会的小金。像从我哋一开始的时讲，其实我哋一开始，几早以前，我哋都顺手捐发票，叫做植物人，用我哋创世其实滚他个人，好替的想到，原来我哋书行嘅一啲发票，好都可以做一啲新事情，好，像还有同我哋讲，今日我哋呢创世基金会啊，同我哋华山啊，同我哋银行啊，有三个基金会有啲合作联盟，像有三个基金会，係咪同我哋睇下解释一下，创世基金会嘅服务嘅对象係乜嘢？我们三个基金会啊，如果以创世基金会来说的话，我们是服务植物人，对。那我们在全台有17个植物人安养院，57个，对。然后我们本身就是照顾植物人，就提供了长期看护，就是长期的照护。然后每天都会有护士，还有照护员轮3班去做那个就是植物人的安养的部分。然后我们除了植物人安养之外呢，我们创世我们还有20处的服务据点，因为有一些的植物人他是没有办法马上入住到我们安养院的，他必须要等病床，或者是说有时候有些有病床的距离比较远的，他舍不得让他入住我们安养院，但是我们的服务还是要持续，所以我们都会到我们的植物人的家属去提供我们的就是照护，比如说塞身啊，或是伤口有一些护理呀，就是有一些伤口需要护理的，或是提供一些给那个家人。支持，对，支持，这很重要。支持最重要。对，很重要。所以这个部分就是我们在20个地方服务据点都会推动。可是创世基金会以最主要服务的对象都是7万人。对。好，可是一路变成讲，可以各种黑人的安养所的我哋都会提个就近照顾。可是冇办法，譬如我条件冇多，冇如果还嗰样一些，人都会遇到嘅欺骗，因为人可能平常会有一啲伤口的护理啦，冇如要洗身啦，其实对于7万人的洗身是可以辛苦的事情。还有最重要我讲的一啲家属的陪伴。其实照顾7万人系一啲漫长的一个过程啦，佢其实家属，伊哋嘅心理，佢希望有啲人一起陪伴，甚至讲一起听书，终于可以喘息一下。咁华山基金会本身係做乜嘢咯？华山就一般人就以为会是宗教团体啦，其实都不是华山就是它最主要是服务独居老人，有时候独居的一个就老人家就是一个人住，我行通冇红灯。就不方便，要不然就是失智，失智就是老人痴呆，对。温华山会去到老人家路卡里，去服务那个老人家，然后就会提供他一些就是简单的一些协助，比如说路卡的经理啊，包括带老人家出去玩啊，还有一个部分是看医生，因为有些老人家他如果要去看医生，没有亲人在身边照顾，其实看医生是件很困难的一件事情。还有一些看他的服务是什么啦，会提供一些服务给他。可是华山基金会也要对象如何我哋呢？这个等于系啲老人家，因为其实这个等于系啲老人家，喺其他我哋沙皮观念冲嘅的问题，有啲老人家其实也生意可能工作嘅关系，无论系啲贵人冇办法去照顾伊，可是而这个可能因一三川都冇办法去负责，可是能会去华山基金会都专门去照顾一位独居老人，譬如讲带人去吹疗啦，冇得整理人的环境啦，表现可以喺得个舒服。咁银行其实我几少谈到银行基金会呢？银行基金会迄个照顾乜嘅对象啊？
哦，我们那个仁安哈，就是主要是服务街友啦，对，还有那个单亲的妈妈。那街友的部分，大家其实都知道，就是他们是无家可归，好，某路卡黑啦，嘿，哦，就一脸瘾呢，好，然后就睡在路边，然后他就会是，我们会提供一些，就是提供他供餐的地方。我们像有平安站，平安站每天中午的时间都会供餐，然后还有一个是单亲妈妈，单亲妈妈有就业的问题，因为有些要带着小孩，他上班时间没有办法，对，没有办法配合公司。但他必须要生活哦。那些比较弱势的单亲妈妈，我们给她一个地瓜车，还有一袋的地瓜。那我们帮她选好地点，好，就卖地瓜。好，那地瓜就是给她一个谋生的工具。这就是我们那个仁安基金会的服务的。古时我哋睇路方，我看到嗰種單親媽媽睇買番薯，然後路喺仁安基金會的工作。對。哦，然後喺安尼，古時你路訓練伊的，因為去摳番薯嘅，吼，摳水的好番薯嘅，其實。伊的番薯真的夠好食呢。係啊，你食過冇啦？未食過啊，因為我都看到，嗰種係買啲番薯啊，我可以聽屬於啲單親的媽媽，其實也幾好啊，你變成我做一件事情，還可以有兩項收入，一啲好食的番薯，也可以聽收入。我冇想到後來我喺啲我哋銀行基金會去啲人訓練呢，咁上頭到我哋你開始有講到講呢，而家有三個基金會，創世基金會啦、發展基金會還有銀行基金會。也三個基金會，佢有做策略聯盟，也很用的一種做策略聯盟的方法吧。創世是服務植物人跟失能臥床老人嘛，因為有些臥床老人需要做洗澡。好，那還有一個華山是服務獨居老人、行動不便跟失智。那再來仁安的話是街友跟單親媽媽，對。那我們會互相轉介，好，因為有的時候華山哈，它有一個老人家哈，身上有很多傷口，好，那個部分是華山沒有辦法處理的，他都會轉接給我們創世，好，他都會到家到家裡面幫他去做簡單的一個傷口的處理，好，有些臥床老人家他身上有很多傷口，他怎麼樣去，就是要幫他去做處理，不然他傷口會越來越大，我們會互相轉介，有一些的街友哈，某路卡黑，好，然後就是他可能就是需要一些物資他也會就是看看就是我們兩個基金會，其他兩個基金會有沒有可以協助的，比如說如果可以提供一個住的地方，他又是老人家，那他就是一個華山服務的對象。我們三個基金會是環環相扣啦。嗰時有三個基金會，其實伊的救助的對象雖然係無窮樣，但是伊定對象嘅應該講對象嘅需要。他個人可以互相去滋養，譬如講頭都講嘅，嗰種我哋嘅對象可能有受傷啊，有褥瘡啊，有時我哋嘅獨居老人，其實雖然講伊定人係，但是一般冇到植物人，可是可能錯個救冇到佢身體有乜個傷，安尼反而如果搶啊，創世基金會護士，佢哋天數料理，咁像我哋有三個基金會啊，像我頭都講到伊啲細神，因為一件事情本來影響過程如我哋要擺好，如果從看到我哋喺網絡上看到講，有啲細神嘅差嘅，其實對於我哋嘅出本人嚟講，長期面對啲面床行嘅人嚟講，其實細神係一啲點講啦，幾重要，但是幾快做嘅事情。像你有頭都有講有安尼服務，你係咪同人說明下人服務嘅內容係乜嘢？我們那個服務叫原床泡澡，嘿，你都會就是他躺在床上，好，那不用去翻他，就是他可以。底下鋪個防水墊四角就是組起來成為一個凹，就凹槽，然後倒水進去。我可能要跟大家各位觀眾講一下說，因為洗澡這個動作可能對我們一般人來說是很簡單，就是很簡單的事情。可是其實對植物人也好，對失能臥床老人也好，洗澡這件事情是非常花費很多時間的。可是我曾經看過一個植物人還有包含一個失能臥床老人，因為家屬不知道怎麼樣去帶他去洗澡，就是只能幫他做擦澡。可是擦澡擦久了，身體都有一些皮屑，髒髒的啦，對，都有皮屑。然後他也長達快1年的時間沒洗澡。我們創世去街溜服務的時候，第一次幫這個那個長輩或是植物人洗澡的時候，他就會感受到很舒服。然後當然啦，第一次太久沒洗澡了，所以第一次在洗澡的那個過程當中，就是他會害怕。你不會緊張？我講我撐到水。對，然後他就會想說，怎麼有人同意呀？同意，然後他就說，
然后他就会有就是一些表情，可是他洗完澡的时候他就很开心的。几舒服。可是唔同我讲系七本人，吼，伊其实冇办法反应，但是伊人哋讲，人家还可能俾你塞味嘅，好，然后我哋泡喺啲温水里边去，可是一开始的时间，伊会过紧张，好，会抵抗，但是后来释放了以后，伊就感觉到几舒服。那像个失能老人呢，像失能老人的很容易去原床泡澡啊那一类服务呢？哦，那个。创世跟华山都会服务的对象啊，我刚刚有特别提到，如果有一些失能卧床老人家，以身上无伤口，他需要就是专业的护理师去帮他去处理。那一般华山的那个工作人员有些就是面对有一些伤口，他棘手比较棘手的，他没有办法自己处理，他就会请我们那个创世的那个护理师跟义工来协助。失能卧床老人，他就是行动不便，他没有办法下床，他就是可是他总是要洗澡，对啊，家人也没有办法，因为有些人的家人年纪又很大，他没有办法就是带他去洗澡这个动作，对，所以他就是会转接给我们来帮他做这样的服务。其实洗身啊，等一般人看来过简单的事情，对于出本人来讲，无论啊等呢，一定係啲老人家来讲，其实係一啲困難嘅幸福。休息一下哦，等下我哋話嗰度嗰精彩故事哦。歡迎過來福起來。上台節目，我哋來賓小金同人講伊哋創世基金會同人哋出本人洗身嘅故事。像小金，我想問一下哈，頭先講嘅創世基金會做嘅事情哈，同我哋嘅出本人照顧啦、洗身啦，甲華山基金會喏，甲華山基金會，像你這個印象底部有沒有？你這個感覺到印象最深嘅故事嗎？我覺得還蠻特別的經驗的，因為在我還沒有來創世之前，我之前都是華山基金會的苓雅區的站長，對，我在華山服務了快5年了，那5年當中我服務了快將近200個服務長輩啊，長輩就是來來去去，對。然後我印象最深刻的是說，其實，在都會區啊，其實大家都會鄰里之間很難跟鄉下的那個鄰里之間的感情是很黏密的，對。就是我有一個那個阿嬷，她就是行動不便，她眼睛看不清楚了，因為糖尿病的關係，眼睛看不清楚了，然後行動也不便，可是她對人，她對人是不信任的。然後，可是他還是要獨自撫養一個有智能障礙的孫子。我那時候剛到華山沒多久的時候啊，就是4、5年前剛到華山沒多久的時候，然後那時候我們服務的這個阿嬷，其實我走進去的時候，我其實有點擔心，因為他的地板上面的環境，就是家裡的環境周圍是很髒亂的。你沒辦法去打掃啊？嘿，對，你看不懂嘛？哈，對，沒錯。然後那個就是那個什麼，就是地板上有很多就是衛生紙都還有在那些大小便。對，然後就我印象最深刻的是說，有一次就是我去，因為我都習慣幫這個阿嬷送餐，就是送餐，對。然後就有一次呢，我要送過去的時候，那阿嬷知道說華山來了，對，然後她叫我小金，對，她就說小金你來了，我說對啊，我來了，阿嬷，我說阿嬷你桌上那個便當不能吃了，對，好，我說奶奶不能吃了，要丟掉了，因為有蟲，對。然後，可是他跟我講了一句話，我到現在印象都非常深刻。也是因為他講的這句話呢，其實讓我開啟了在華山，就是我在苓雅區的長輩，我要就是提供送餐的服務。就是他跟我講說，把那個蟲拿掉，用那個電鍋加熱就可以吃了，不要丟。丟了之後，我不知道下一餐在哪裡。對。嗰時其實雖然講我哋見下沙邊已經過進步嘅，其實我哋喺沙邊地方有幾多角落哈，其實我哋咧獨居老人，其實各位想法其實唔係我哋想嘅幾種嘅樣嘅，講三餐都可以食好東西食啦，嚇我都講唔係可以托埋個油膜。其實對我哋咧一定要喺啲老人家嚟講，其實有時啊，伊哋幾多仍然能是一傳嘅，無論仍然是得幾傳喺從邊留下來嘅。咁從นั้น咧，我想問一下吼，佢苓雅區算伊哋都市嘅地方未？還是有鄉村都市混合啊？那一啲地方冇咧，苓雅區是完全就是都會區。咁我想問一下講，我哋都會區的獨居老人也被形態，因為講應該講，因為會變成都會區的獨居老人。像我哋譬如我哋上下，可能喺嗰度
生意的去工作，好，去比如讲啊，喺平常可能生意的去高雄工作，好，台北工作，嗰所以平常冇睇到卡照顾太人啥，但是可能礼拜六、礼拜日会过来。但是像都市人的话，伊拢会变成独居老人哦。你这个其实一个经验，你因为佢哋独居老人，其实大部分很容易变成都市地方的独居老人。其实在我苓雅区那时候服务的老人家哈，有一部分的老人家是因为年纪大了，他小孩子都是不在高雄工作，有些比如说在台北啊、台中啊，有些甚至就是到国外去了，然后他不想给家人，就是小孩子负担，无天顿的去，对，自己可以一定去照顾自己。对，然后还有一些老人家是可能年轻的时候对家里的照顾比较欠缺，小孩子就是不太想管他了，对。然后我有一些的长辈，他是住在不到3坪的小套房，然后都没有窗户，然后1层楼总共有20几间。喺高雄哦？对，高雄，在高雄。然后就是我每次上去找他，前2次都迷路，因为我不知道他是哪一间，我都要敲，说每次敲门我都还敲错，对。然后久了就知道他怎么去了，因为他一个楼层上去都大概10几20间木板隔间房。然后我有问过长辈为什么要住，就是住在这样的环境，他说没有人愿意租房子给独居老人，因为怕房子比如说他怎么了，就是在里面过世了，好，那这个房子就是很难处理。再来就是说，独居老人他本来就行动不便嘛，有些是行动不便，他很难去打扫家里面的部分，所以他们只能够委屈的去找这样的一个套房。可是这套房呢，其实也不算套房，因为它连卫浴设备都没有，它是共用的，所以呢，它就是它只能屈就在那里。对，因为也只有这样的房东愿意接纳这样子。可是一定人喺啲老人家，其實有問題唔單止講係咪有人送三川比，其實最大問題講，伊係有錢，伊嘛租唔到啲好屋嘅伊係，因為其實其他嗰度屋就唔敢租本屋嘅本景啊，人哋一定人喺啲老人家講，伊係有乜嘅偏痛，有乜嘅事情，佢屋嘅行業都冇人會租嘅。好，可是其實伊變成講，伊哋如果有錢，伊哋嘛，哪可以係安尼？細3平台的一個環境，可是其實你去送飯的時間，你係送一送一條船啊？一送一船，因為說實在的，因為像我之前負責的區域啊，我服務的對象有70、80位，但是實際上需要送餐的有將近20啊，沒有辦法每天有人有愛心的店家願意提供免費的餐點給我們送，所以我們就是1個禮拜能夠送到2天就很好了。然後，可是通常我們也只能送1餐，因為人力有限啦。對，物力也有限。對，物力也有限。冇按多嘅人可以提供按免費嘅餐食，本來就會一定係喺啲老人家。對。咁其實我們都講銀行，當初都有講過，其實銀行係注重喺我哋那個街友，同我哋單親媽媽。像街友嘅部分，銀行很容易去天數一點。其實仁安。因為它主要是服務街友嘛，街友其實都有一個固定的聚集地啦。如果以高雄來說的話，鹽埕或是高雄市火車站，你到處都可以看得到街友。其實我有一個印象最深刻的一個例子就是我曾經在華山服務過的一個獨居老人，那是因為他沒有能力工作，可是他也沒有辦法領到補助，不管什麼原因，他沒辦法領到補助，所以他的房租沒辦法付，房東把他趕了出來，他就變成街友了。那時候我們把這樣的案子轉介給我們的仁安基金會，那仁安基金會他第一個就問嘛，因為街友是無家可歸，居無定所，根本也不知道他要去哪裡找他，所以呢，就是但是就是如果有遇到他，我們會告訴他說我們在什麼地方，我們有提供餐點。那你可以過來，那你固定在什麼地方？那我就是如果有一些御寒的衣物或是一些可以吃的東西，那我就可以把這個東西帶給你。然後像我們也會提供那個街友，就是因為我們的仁安的平安站會有一些街友是因為他居無定所，身上的那個衣物都很臭，對，就身體都很臭。有些神啊，神的梯縫就是都會來找我們的仁安的平安站。
好，就是让他有一个简易的，就是洗澡的地方啊，中午有一个供餐的地方，让他们不要让他们觉得不知道自己的下一餐在哪里。所以街友有很多的街友的一个故事，那我们其实也期盼说，我们所接触服务的街友的朋友们，他们就是重新的，就是找回他自己的自信心，然后也重新的愿意再踏出社会的这个角落，就是愿意再就是靠自己的能力去谋生，然后慢慢的让自己独立出来。对。咁从头都讲，后尾讲希望伊能靠自家的能力，可以再重新归起我哋嘅社会地位。对。从一部分人案有乜嘅协助我出嚟，能同我讲我哋咧单亲妈妈，好单亲妈妈我哋搞营养嘅去熬番薯嘅卖番薯嘅，咁从我哋咧接用咯。哦。嘿。其实我觉得街友朋友们啊，每个人都身怀绝技。对，因为有些人会修水电，有些人会煮饭，那我们会了解一下他就是以前的工作过往，好，跟他的身体状况，因为有时候要了解他身体，他能做到什么样的程度。然后刚开始他们在接触社会的一个部分的时候，他们其实是会有点担心，比较不信任。所以我们其实我们仁安平安站它就是一个小型社会，好，那我们就会提供一些就是比如说像我们有公餐，其实我们公餐的餐点都是由我们街友朋友们大家一起合力完成的，才能够让外面更多的街友朋友们进来吃饭，然后慢慢的他们在这边找到生活重心的时候，那我如果知道这个街友的大哥他有什么样特殊的专才，我们就会说，你可以去试试看那边的工作，让他慢慢的找回生活的重心。就是当自己有工作赚钱收入的时候，才有办法去租房子，对，才有办法去买他人生就是他可能就是想都没有想过的那个生活。可是唔单止比鱼的，我搞营养的钓鱼的，好，至少钓到鱼的海板可以自家去学自家。其实呀，沙飞问题吼，其实真的几多，因为吼，就从头到尾的小金讲的，假如伊等于黑的弄人家，假如伊比几多问题伊发生的，还有无办法黑的地方是，伊如果变成解友，好，让人的接友，可是呀，种问题其实是环环相扣的。可是人家什么基比其实服务的对象虽然无同样，但是人在那边做一个策略联盟是感觉到几好。但是其实我讲不过担心的讲，能做很多事情，人的财源是哪里来的？你们是怎么去？都是靠募款吗？都是靠发票吗？像我们创世华山跟仁安创世基金会在台湾已经32年了。其实说实在，它也是最古老的一个社福团体。我们的创办人先以创世为主嘛，然后我们3个基金会就是各自努力、各自募款，因为我们服务的对象不同。然后如果以创世来说，一年啊，我们目前职安院目前的就是入驻我们安养院有将近1000个植物人。植物人他一个月大概要烧掉5、6万的那个服务经费，所以我们一年创世最起码都要6、7亿的服务经费，包含我们的到宅服务。所以说，我们3个基金会各自努力，就是我们会有独立的一个发票箱，好，然后我们会有就是独立的，就是我们会各自去就是募集发票，因为我们独立的发票箱嘛，然后我们会去募物资，会针对我们服务对象需要的募物资。植物人需要尿布跟奶粉，我们就募尿布跟奶粉，好。然后独居老人需要到的物资、生活用品之类的，然后像街友呢，他可能一些餐食或是他的御寒衣物，我们会各自努力去募到这个物资。当然，如果说专款专用的款项对基金会来说是非常大的帮助。但是因为现在就是因为景气的波动，对，所以有些企业的预算不太就是能够就是就是公预算有减少，对，所以会影响到我们3个基金会在各自努力在募款的这个动作来讲，其实比往年困难很多。可是有3个基金会天数很多人，但是有3个基金会的经济来源越来越少。休息一下哦，等下我哋买嗰度精彩的故事哦。欢迎过来，福起来！上台节目我哋咧来宾小金可能讲，其实一几年也不什么基金会嘅来源越来越少嘅。其实除了我哋咧经济以外，我哋经济因为也几年都冇几好嘛，嗰时睇緊嘢出去嘅东西嘛好少。除了我哋咧经济嘅问题以外，那什么基金会係遇到乜嘅问题？
刚刚有提到在募款的方面嘛，不管是在发票是因为现在就是千万大奖诱因，好，那就是民众会习惯留发票来兑奖，然后还有一个部分是纸本，好，就是纸本发票现在已经开始慢慢的减少了，都是推行我们的电子载具。对，就是说，所以民众呢，他有意要捐，但是他也不知道说各社福团体的那个捐赠的爱心码是什么。跟人的爱心码还嘛呀？哦，我们创世的爱心码是919，对，919的部分。然后民众可以到超商，如果有电子发票的话，就说那我要捐我们那个电子发票919，他就可以捐到我们创世来了。然后就刚刚提到募款嘛，募款就是募款跟募发票，就是很多人会觉得说创世它是一个在社福机构它是一个很知名的，人家会觉得我们的募款的来源是很稳定的，其实不是对，其实我们的自筹啊占90%，我们很多都是来自社会大众捐款，但是当民众会觉得我们的那个募款来源是很稳定、很固定的时候，他会转向去捐一些小型的社福团体，刚成立的好，所以说在募款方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帮助人变少了，对，帮助人天数的人的变少，是咪？对，就是帮助人部分是说，因为来我们3个基金会服务的义工就是它并不是一个很轻松的一个简单活，它必须是劳力活。对，就为什么叫劳力活，就是有些的退休的大哥大姐们，他是说我去那个图书馆啊，我就可以看着书啊，然后就吹着冷气啊，然后我只要做简单的事情啊，然后我又不用出到劳力，不是很好吗？就同样是做那个志工服务，为什么我那么辛苦？因为我会特别要分享的是说，因为我们创世是有做到宅服务，所以我们在做到宅服务的时候，有一个大哥很特别，他是退休了，然后他就退休之后，他就是有加入我们的到宅义工。可是我们有时候服务的那个植物人啊，提水必须要从楼下提到楼上来，对，这个是一个过程。那这个过程很辛苦，然后要帮植物人或是失能卧床的老人洗澡，这个动作更是一件就是反正执行完这样的服务之后啊，全身其实都是湿透了。我们的工作其实一点都不轻松。那当然你会想说，在创世也有简单的志工服务啊，对发票，好，可是在对发票里面，我们总是要把发票整理好，搬过去到那边，然后我们再去做一些的处理，然后在基金会也有简单的搬运的一个工作，就是不轻松啦。我们很少真的实际上坐下来就好好完成一件事情，所以到宅义工对我们来说是非常重要。可是对我们来讲，其实以前都常同讲的，其实有几多志工都讲，其实我去图书馆啊、美术馆啊，我做个导览志工，嘛几轻松啊，你可以吹天山，你可以吹冷气。咁这种叫做到宅志工方啊，有可能要看水，搬东西。咁从来等人数，你这个也经验，要志工人数呢，有够少还是够多？我们还是有一群就是很稳定的，就是有持续帮我们做服务的到宅义工，可是他就是很认同创世，很认同华山，很认同仁安，他才会一直持续。可是当一个新的义工，他不太了解我们3个基金会在做什么服务的时候，主持人，其实我想问你一个问题：如果我今天带你去帮一个阿公阿嬷洗澡，好，就是奶奶，就是爷爷奶奶洗澡，或是植物人洗澡，那你可能会觉得，要接触到那个服务对象的身体，他其实是会抗拒的。再来就是因为我刚刚提到我们的做到宅服务一点都不轻松，有时候啊，我们要搬我们的那些奶粉、尿布的物资，要从1楼搬到5楼，甚至8楼，它都是没有电梯的，必须要走楼梯的。所以我觉得，其实，在到宅义工，他有时候会去想，光洗澡这个动作，他心里面就会有点抗拒了。然后，当然，如果有想要加入我们到宅义工的行列的那个朋友们啊，我们不可能让你一个人去帮植物人去洗澡，我们都会有社工跟护理师带着他们先去了解一下我们服务的内容，然后我们其实中间也会安排一些护理的课程，就是让他们知道怎么样去执行这样子的一个服务。嗰時服務以前啊，如果有一些訓練啦，必定講，也會面對很樣的一種個案，他可能會面對的是怎樣的個案？因為有啲人講，可能迄個寫東西啊，對發票啊，no向係照顧老人家去洗身啊，嗰時可能一般的那個志工伊的新的訓練，只係講伊的提供也服務的對象係乜嘢？
佢總統都唔能講，其實你哋三個基金會，你哋經費嘅獨立面係互相募款，係咪？咁我記得你哋年代有一啲佢重要發通，發通係咪三個基金會共下發通啊？我們在每年的，應該說在年節前都會有一個韓式吃飽30的尾牙宴。好，那這個是針對我們創世、華山跟仁安，我們所服務的對象就是清寒的家庭，好，還有獨居長輩、植物人的家屬，還有單親媽媽，還有街友，然後我們會把他們就是在年節前大家一起圍爐吃個飯的一個活動，這是我們3個基金會會一起辦的活動。當然這個活動的組織還是在創世，好，因為創世是姐姐，所以我們要開始號召起來這樣的活動，讓更多的民眾知道我們有這樣子的一個活動的開始。對，就我其實想要就是要跟大家講一下，吃飯可能對我們來講說啊，就是吃頓飯嘛，吃頓飯其實有那麼的重要嗎？可是如果對一些獨居長輩或是一些街友，其實吃個飯對他們來說是很重要的。他們常常有時候都是一個人吃飯，都不知道說旁邊有人可以陪他們吃，有人可以陪他們聊天，甚至也過年過節的時候也沒有家人親人跟他們一起吃。所以我覺得這個吃飯的這個動作的意義不是在於說我們讓他吃得好吃得飽，而是在於說至少在年節前大家一起圍爐吃個飯，好哦，就是結合大家的一個善心，好，給予這些的一些對象一些溫暖，告訴他們說你們不再是一個人吃飯，對，至少在年節前我們願意就是提供這樣的一個活動，讓大家能夠聚集在這個地方，然後就一塊吃飯。除了吃飯當天我們還會有一些的表演節目，對，不過因為我們的經費有限，所以我們有時候有一些的表演團體他很熱心，他問我們說有沒有需要協助演出的？我說有，可是我們預算有限，我們希望能夠有一些公益的演出贊助，好，那當然就是中間穿插一些節目，讓那些吃飯的，我們就是來吃飯的街友、獨居長輩啊，還有一些清寒的家庭啊，他也可以享受一場就是豐富的尾牙宴。因為我們這場活動啊，會募集社會大眾，還有一些企業單位的善心，他們會我們會把這樣子的一個平安紅包，就是發送給我們在座的每一個人。對，可是你等於一啲紅包，其實係比一啲平安，一啲平安的一個意思。可是唔好咪講紅包嘅太細啦，對，其實。我哋對我哋呢一般人來講，我話鄉下吃飯嗰種係一個幾簡單的事情。其實對我哋呢街友來講話，我哋單親的媽媽，無論我哋呢一定係啲睇人啥，其實鄉下吃飯係一個幾難得的幸福。可是像你們這樣子辦了29屆了，你們這中間都是在哪裡舉辦的？這次是29屆的韓式吃飽30，對。然後我們以往就是當天就是全台北中南都有各辦理的據點，那我們總共有16個地方，然後其實很多地方我都沒有辦法特別去就是注意到，我只注意到2個地方。第一個台北場它大部分的地點就是辦在總統府前廣場，這個活動其實讓一些政府部門也開始重視，然後也支持這樣的活動。好幾年的那個韓式吃飽的尾牙宴，台北場都會有一些像總統級的或是市長級的都會去到現場去發放紅包。那我們高雄場的部分呢，我們會是因為我們高雄場總共需要230桌，2300個人呢？對，其實230桌。所以在這230桌情況之下，我們找地點很不容易，所以呢，我們就會選定在中正高工的籃球場。中正高工的校長對這個活動都是很支持的，所以他都會提供這樣的一個場地，讓我們能夠舉辦這樣的一個就是尾牙宴。從潘娜安度家嘅嗰種韓式吃飽30的發動地方，有關可能印象最深的故事。有，因為我其實也參加過幾次的韓式吃飽30尾牙宴，然後我曾經看過就是我自己在華山服務過的長輩他很開心的告訴我說，我要參加尾牙宴哦，你一定要找我哦，你不能不找我哦，不然我過年真的我都一個人吃飯。但我喜歡這種熱鬧的感覺，
所以他每次就是我跟他讲什么时候，他都把这日期记得很清楚，然后他会把这个日期呢圈选在他的那个日历上面，告诉他说华山吃饭，华山吃饭。我说哦，我说奶奶你这样记得很清楚，我说对，这样我才不会忘记。然后他那天就会盛装打扮，他平常哦他不会盛装打扮，因为他是捡回收的，他穿的衣服永远只有一套而已。他就是在那个尾牙宴的时候，他就把自己打扮得很漂亮，然后也花了100-200块钱找附近的理发店帮他稍微头发整理了一下，对，就整理一下之后呢，他就很开心的就等待我们来接他去参加尾牙宴。好，然后在创世这边来说，因为我们服务的植物人的家属啊，不管他是入住我们的植物人安养院也好，或是他是住在家里的，我觉得家属面对这种过年过节都是一个很沉重的负担，他没有办法开心的过年，对，所以说很多时候我们去的时候，我们除了帮他洗澡之外，好，那另外一方面就是陪他聊聊天，给他一些支持。其实最重要的是说，吃饭这个动作对他们来说，让他们走出来外面，抛开一下家里的一些沉重的负担，让他在这个环境里面跟很多他类似的一些植物人家里的一些环境啊，就是一样的，就是向他反击的人，向他来交流一下照顾的心情啊。对，就交流一下，至少在过年的时候，就是这样有过年的气氛。然后再来就是仁安，其实我觉得仁安，因为他都是服务街友跟单亲妈妈，单亲妈妈的我觉得问题不太大，就是我们给他他们很愿意带小孩子过来吃，然后他们也吃得很开心。但是我觉得街友吼，我印象最深刻的有一年那个我们办韩式吃饱30的时候，很冷，真的很冷。那我问过一个那个街友大哥，我说，你几点来？他说他早上6点就来了。我问他说，可是我们10点才入场呢，你们怎么那么早就来了？他说他如果不早点来，他怕没有位置，对，他没有位置，所以他就是早上6点的时候就在那边，因为我们会很早就开始去确认一下环境。对，我觉得很多街友的状况都是这样子，因为他没有工作收入，也没有亲人。过年的一个平安红包、应急红包，对他来说就是一个，我觉得对他来说是一个礼物啦。所以很多的街友朋友们，他就是希望能够在过年围炉的时候，他不是只是一个人吃饭，对。要嘛，迄个贵重要关心啦吼。对。嗰啲我哋節目嘅最慢吼，我哋想講我哋觀眾朋友想愛參加，我哋咧4包30吼，韓式4包30有得發通嘅方，我哋用可以參加。很簡單，只要撥打我們創世基金會的電話。那我們創世基金會的電話是07-261-2861。那我們全台有4000桌，那我們高雄是230桌，可以利用我們的那個現金捐款，好，或是郵局劃撥，還有我們的銀行匯款，那也可以直接上我們的就是創世基金會的官網去做線上捐款的部分，然後相關的捐款的任何問題都可以隨時撥打電話給我們。對，嗰種希望我哋嘅觀眾朋友看到今日嘅節目，可以啲人關心同支持。今日各位感謝小新來到我哋現場中的分享很多很精彩嘅故事。謝謝主持人，謝謝各位觀眾。休息一下哦，再聽下啲現場來運動哦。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又來到好好運動嘅時間呢。我自我介紹，我係來自於屏東縣創世鄉嘅七級導演屏東分會。我係黃振祥，我係偏係陳先生，我偏係劉先生。大家好。我今日所介紹嘅係4艘旋轉，4艘旋轉呢係刺激我哋呢手腳嘅末梢神經，我哋呢腳趾同我哋呢手指呢，佢當然會麻，會酸軟痛。4艘旋轉係訓練我哋壓縮嘅關倉，幫我哋呢關倉呢可以血氣循環過好，幫我哋呢手腳比較輕鬆一些。今日我哋呢來做示範。首先呢，我哋呢來開動呢2隻手。觸擊我哋呢舌頭，我哋呢開刀嘅時間呢，我哋呢腳趾嘛，同樣係比搭體內哦，搭體內我哋呢所做嘅時間呢，我哋用我哋思維嘅重量，思維嘅重量呢，記得我哋做嘅時間呢，轉右邊轉到左邊，
带对照片呢点对我哋咧做，我哋咧要观众朋友数，再对我哋咧做数定下来。定嘅时间呢，我哋要注意，我哋咧镜头要表述嘛，我哋咧数棍要打出嘛，我哋咧数棍係冇打出，我哋咧力量嘅會表嘅唔對嘅力量，所以我哋咧啲嘅定嘅時間呢，一方面嚟促進我哋咧腕關節，一方面呢，我哋咧切頭嘅骨膜呢，幫我哋咧切頭嘅軟組織可以增生，所以我哋安尼訓練係安尼有人。所以講，我哋喺體育處下係做一個動作，我哋順安尼種種嚟過後呢，要記得咯，我哋要變到就嚟反方向嚟做，反方向定嘅時間呢，也係我哋嘅樹棍所定嘅一圈一圈天天嚟轉，轉下來，幫我哋出擊我哋嘅腳嘅。腳趾嘅循環更好一些，所以第一點咧當中咧，我哋要注意，我哋咧鏡頭表什麼，我哋咧樹棍要表什麼，也係我哋所做。嗰度觀眾朋友注，我所示範學講嘅咧，注意嘅事項係咩？我哋按嚟坐下嘅時間，有個人講我按嚟坐腳趾骨痛唔怕。第一，我哋咧樹棍，要表什麼？一般人做會安尼，我注意看我哋嘅樹棍咯，我嘅樹棍係安尼向，我嘅樹冇安尼哦，我嘅樹棍係安尼向，我哋嘅樹棍冇係有出力嘅，我哋嘅樹棍出力會造成我哋嘅肌肉、我哋嘅組織關節會磨損，所以我哋講啊，我嘅樹棍一樣嚟攞表示安尼，我哋呢兩個樹節向前面。也那係表示，我哋按嚟定，第一定咧當中咧，要記得我哋按嚟定咧是樹棍唔可以屈曲，樹棍屈曲係我哋咧樹棍有出力，我哋咧關節強出力，我哋咧關節強出力呢，會造成我哋咧樹棍同肌肉關節嘅磨損，所以我哋做時間呢，一方面我哋咧樹棍要打出，一方面我哋咧樹節呢也要表示。第一，我哋咧轉嘅時間，我哋要注意呢太關節，要注意我哋咧樹節方嘅關節同我哋肩頭方嘅關節，我哋肩頭方嘅關節有表什麼？我哋肩頭嘅表示，我哋咧睾膜嘅一塊太骨頭，佢會撐開起來，撐開起來呢要注意講啊，我而係幫我按摩到我哋咧人工嘅睾膜。個當然會順暢通，所以我哋做嘅方式呢，係一種嘅幫我哋呢末梢神經同我哋呢樹枝同腳趾嘅個訓練語言循環會較好一些。利用啲安尼做嘅當中呢，係按摩到我哋呢肝臟，幫我哋呢肝火呢會降下來，我哋呢心火也會停頓一下，也係我所示範嘅開刀嘅嘢，再過來我示範係鼓刀嘅嘢。即鼓刀嘅呢，按嚟鼓刀，有人講我按嚟鼓，我都打風球，我按樣嚟鼓，樹往個前一些，按我嘅眼神啲腳啲樹殼，啲我嘅兩隻腳殼，啲背抬腿啲背，啲轉嘅時間我哋咁樣按嚟轉。注意哦，我嘅樹棍係打出咧，我冇打球咧。打球咧，我嘅樹棍係冇畫圖表述，也要注意嘅地方我哋咁樣按嚟定嘅時間要注意我哋咧腳趾有一級一級去軟到來嘛，一級一級去表述嘛，幫我哋咧腳彈比爽。所以第一點咧當中咧，我要注意，假如講剛啱要注意我嘅頭氣吸臀嘅咯，吸氣嘅時間，我哋順咧，我頭到內，我都到內；吐氣嘅時間咧，我都強調，我應該順咧，一吐氣。所以我哋吐氣，幫我哋順，我哋嘅心情都會個爽朗。所以第一當中做嘅時間咧，所以要注意嘅點，我哋要做，我哋要反方向再做多陣啦。反方向呢係一種，
我哋有顺嘛有逆，人哋啊做事有顺方向嘛有逆方向哈。所以我哋做当中呢，注意俺所注意的蔬菜呢，都我哋呢关节强的表现。关节强表现呢，都讲唔会磨损，讲唔会嘅，所以我哋要注意蔬菜系呀嘅。第一点，我所示范也系古到嘅嘢。再过嚟讲，我估唔下啊，用嚟咯，我估下去，估唔下，有人讲我估下去都会打风球，啊，做一个唔是估下去做嘅动作，莫估下去做时候，我思维扭过来，扭过来在做时间呢，我强用我嘅肌肉。迄阵主要我压到我的脚趾、我的手指，再顶过来我的手指上有一点一点，我的脚趾有一点一点紧嘛。在顶的当中，所以讲我哋有表现伫个顶下嘅动作。所以在顶的当中呢，我哋也系我哋的脚无法度表平，所以表无法度表平，我哋脚长腰方起来，脚长腰方呢，系帮我哋呢。有的观众朋友呢，伊的眼神无法度顾下去所做的，也是一个方式。所以在做当中呢，我哋要注意我哋呢关节强有表现嘛，我哋呢眼神有肌肉有一节有好好啊，一节表嘛哈，也是一种嘅方式做。再过来呢，我哋做呢通常呢有乜嘅好改善我哋呢？第一，我哋冇长期嘅限制，我哋也冇讲爱前盘来做，我哋例如看水木金钱也可以做，水木香嘅也可以做，因为我哋说有嘅嘢水木金钱滚难落高，滚难水木呢，我哋用嚟嘅。我哋比如来做安尼运动呢，帮我头气、吐气顺利过后，我哋呢管火药落下来嘅无安泰，我哋都可以高到天光。也系所做嘅，我哋呢四梢旋转，触及我哋呢脚趾，同我哋呢手指比如循环过后。也个哈动作，所以在做的当中呢，我哋要注意哦，注意那一点，我的脚关腰咯，做嘛会关腰？关腰的时间呢，我哋可以开刀做的时间我哋强用哦，我的手关也强用，关身也一样办法，我哋变刀上来哈，变刀上来做安尼，也是一种的方式啦，变刀上来係我哋係。变我哋呢循环，不以反方向来做好来，因为我哋呢书包装长久嘅也会过成嘅，所以我哋呢也系做嘅当中，我哋呢书包装也可以变到上来做也嘅书包装啊，我哋可以多做係反向我哋呢肌肉嘅软度，希望我哋肌肉呢嘛做唔下，所以讲我嘅吼，所以我哋。当中好話來運動訓練我哋嘅肌肉，壓縮我哋嘅肝臟，我哋注意也一點嘅蔬菜。觀眾朋友，時間又到了哦！我初到所介紹呢，四梢旋轉，希望觀眾朋友好好啊來做。四梢旋轉呢，係訓練我哋嘅手指、腳趾嘅muscle嘅神經循環過好一些。希望觀眾朋友呢，好好啊來做，下一次拿來了。